你来到重庆坦白，我是欧重庆。今天邀请到我们香港特别好的朋友，他是刘安昌刘博士。刘博士好。欧博士好。对，刘老师，我们知道啊，过去民进党啊在施明德当党主席任内呢，曾经呢提出所谓的"金马撤军论"，弄得整个台湾呢是波澜大起啊。现在呢，"金马撤军论"又来了，但是他这次不是直接说撤军，可是呢做的动作呢是十分相似的。看起来啊，民进党啊，还是真的很不喜欢金门跟马祖列岛哦。可是呢，这个动作到底有什么政治意涵呢？为什么在蔡英文卸任前倒数90天以内，真的就开干了呢？他是不是不甘寂寞，还是说他就是要让赖清德穿小鞋呢？有请刘老师为我们做精彩点评，刘老师。这个可能很多问题呢，还是要请教这个欧老师的。那么我们先看看我们这个香港的看法啊。香港的看法呢，就是第一个判断呢，觉得今夏啊这回的这个海上的这个风波呢，应该还是属于一个偶然突发的事件啊。但是这个偶然的突发事件呢，也含有很多必然性的问题。然后第二个问题呢，这个事件呢，现在就是有逐步升级的这样的这个趋势。就是说，在台方，在特别是管碧玲处理这个事情，显然是往强硬的那个方向去处理。那么在大陆方面呢，我们在香港看呢，其实大陆呢也借这个机会呢，就是把这个金门的海域的这个禁止和那个限制这个水域呢，就给废掉了。那么我们觉得呢，在香港来说，觉得这个废除呢，就跟这个。当年这个美施国明的德，议员哎，对，佩洛哎，西访问台湾，这个造成了这个整个大陆一个军演，对台海中线的一个很明显的废除，就等于是同等意义的。那么现在很关键的问题呢，就是说邱国正说到这个金门其实军方不应该介入。那么我们觉得，如果是从正面去看呢，就基本上。邱国正还是希望不要这个螺旋式升级这个整个风波，还是希望能够压下来。那么，但是呢，这个在香港人也看来了，就是像欧老师你刚才讲的，施明德的当初的撤军论，因为实际上呢，按照这个整个民进党的一个理论来说呢，就是说台湾独立就是台湾的本岛的独立。那么，金门、马祖啊、澎湖啊这些是属于福建省的。那么就是台湾的这个本身的主权或者它的管辖权不及这个地方，所以呢这些地方呢，按照施明德的理论，或者是也是被很多民进党接受的理论，就完全是可以放弃这个金马。那么如果那么再进一步去考虑考虑的话，如果未来台海的整个形势的发展是否真的会出现一个金门、马祖、澎湖台湾首先放弃，大陆首先把它接过来，这样一个趋势呢？所以这个我们觉得从这一次这个风波往后深入去讨论呢，还真的还有很多问题是可以这个推敲的。那么具体方面还是要请教这个郭老师哈。所以我们看到蔡英文啊，在2016年上任的时候，也发生了一起奇怪的事件，那也是两岸或者是台海的另类的意外或者叫纠纷。当时候呢，他刻意的出国去，他前脚才离开，后脚就发生了这台湾啊，似乎就有鱼雷射出去，而且打中啊这个福建沿海边的渔船。那么当时候啊，他们是激烈反对说，这是故意的，都说这是一个误射啊，完全呢、啊、是没有任何刻意的情况。现在呢，又是在他卸任前90天不到，又发生奇怪的事件。这两个事件呢，我真的很难相信，只是这么巧合的偶然。因为两个呢，都是在他卸任或者是就任，距离这个就职的520或者是卸任的520，都仅仅只差90天不到，那么这个怪异的现象呢，是不是有可能是蔡英文他自己的办公室刻意设计的举动，就是要让这个赖皮啊、赖清德他们这个系统呢，吃不完兜着走，还是说这后头仍然有美国的身影呢？刘老师。
是的，那么我们非常同意这个欧老师的分析，就是说呢，实际上也要从里边看到一些可能很必然的东西，就是说呢，实际上第一个方面呢，就是说蔡大小姐有可能就是要给这个赖清德埋一个雷埋下一个雷，就是把一个很棘手的一个两岸关系具体到金门和马祖这样的一个很密切很难躲开的这样的问题呢，抛给这个赖清德让赖清德一上来就吃瘪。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呢，我觉得呢可能蔡大小姐呢也有一个考虑，就像刚才那个欧老师您所说到，就是美国方面的问题，因为实际上呢，美国现在因为拜登在跟那个特朗普这个竞选处于一种劣势这样的情况。所以呢，他要为他自己再加分呢，希望台海呢还是没有事情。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如果把这个事情闹大了，美国必然要有所表态，有所表态呢，实际上就是也布了一个局，就有可能就把美国也拖下水了。所以这个事情呢，其实真是可大可小啊，未来的发展呢，其实真是我们会要密切的关注。是我们看到邱国正啊，他是读过美国的这个战争学院的，而他呢是满口的说这件事情呢只是一个意外，跟国防这个体系是没有任何关系的。显然他是要把海巡那边呢就直接孤立起来，也就是说海巡单位啊，他们自己不小心干了一些蠢事。那么这是不是意味着他另类在说明这件事情啊跟美国顾问团的出手没关？也就是说不是美国在后面指使这个事情。其实就是蔡英文通过行政体系下令给海巡那边，让海巡做一些小动作，而留了一个大的尾巴，让赖清德不愉快。您觉得这样的分析是不是比较像是他们两个各演各的角色？也就是邱国正演的是要说给美国听，而蔡英文的海巡单位演的是要给赖清德难看。您觉得这可能性是否存在的，刘老师？对，我觉得呢，这个呢，还真是还比较符合逻辑因为呢，其实之前这个欧老师也给我们说过，现在这个大小姐的系统呢，这人马呢，其实已经缩小到很小很小了这个立委就6个然后呢，市长就剩下陈其迈现在呢，唐凤、王美花紧跟着顾立雄都要被开始被动刀子了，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在大小姐要是做一些还击呢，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选择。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呢，其实我们还要关注到，就刚才这个欧老师说的这个关于这个金马的撤军论，我们知道呢，实际上现在台湾方面在金门、在马祖的布防的兵力是很小很小的，实际上呢，就是一声令下马上一条船就可以把他们全部就是撤掉了哈。就是所以这个实际上从整个部署上，军马撤军呢是很容易就执行了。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我觉得呢对大陆可能也是一个考验如果是金马撤了以后大陆真的是马上就把金马收回去呢，还是说把金马还是像过去？毛泽东说的"金门是两岸的一个脐带，就是肚脐的脐，那个脐带是一个连接，很紧密联系的一个方面。那么现在呢，福建又作为对台的两岸融合发展的示范区，所以呢，我觉得呢，在这样的情之下，各方面的这个判断互相的出招都会要深思熟虑对，感谢刘老师精彩点评，谢谢刘老师。谢谢欧老师。